今天给你们分享一个我保险柜里面600多万的高货。我的心头爱，这块料子呢，可能对于很多新手玩家来说，它不仅羊脂白玉那么有吸引度，但是在行家或者是老狱友的心中啊，这个料子可以说是印证了那句歌词：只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你一眼，从此就再也无法忘记你的容颜。这说的就是它。像这种表现的料子，即便在源头，那也是10年难得一见。我现在都还清楚的记得，我当时在收下这块料子的时候啊，在行内也是掀起了一股波澜的，最终还是花落我家。所以呢，今天给大家也是好好的欣赏一下。首先从重量来说，这个籽料重达7斤多，像这么大还保持这么完整的一个籽料非常难得。可能你们平时在市面上见到的都是一些精品的小玩料，像这种大个头的玩料是很少见。为什么？因为籽料在形成的过程当中要经过3个阶段，从山料变成山流水，然后再滚落到河床里面，经过1万年的河水冲刷才形成最终的籽料。这就意味着什么？那面积个头越大，它被冲刷撞击的面也就越大。所以呢，要保证它的完整性，就是难上加难。皮色、肉质、形状，它方方面面都有了。像这么大的籽料原石啊，它要么就是有浆，要么就有裂，要么就会有一个天蚕面。但是对于它来说，这些都没有。那我们再从皮色来说，行内有一句话叫好皮之下无好肉，但这句话放在这个籽料原石上真的是稀碎啊。首先我们从这个皮色来看，它是一个金包银的一个底子，在这种金包银的底子之上呢，还有多种皮色混合交织在一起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有撒金皮、撒红皮、秋梨皮和这种巨黑皮4种皮色混合交织在一起，形成了一张彩皮，而且饱和度非常的高。那我们打灯看一下细节，像这些地方有明显的色根，一眼大开门的皮色，看装基坑的地方有明显的过渡色，这就是一个天然原皮原籽的和田玉籽料。好皮之下是可以有好肉的，这就印证了那句话啊，鱼和熊掌是可以兼得的。兼得的情况之下呢，那这个价格啊就有点小贵了。我们从打灯可以看一下这个肉质的通透度、老熟度，而且里面非常的干净，结构呢也是过眼过灯的一个表现了。虽然说皮子压色啊，但是这个肉质连皮子都压不住，打灯完全是一灯爆的一个灯泡料，而且油性十足。本来金包银的料子呢，它就油性非常好，那对于这一个妥妥的就像一个油疙瘩一样。那很多的狱友呢，对于一个肉质的老熟度可能不太理解，那我们今天就来讲一下肉质的老熟度。拉窗帘，其实肉质的一个熟度呢，是取决于它玉化的一个程度，玉化越好，它的熟度就越高，那么油性就越好。我们不管从任何角度去看这一块料子啊，都是一灯爆，太漂亮了吧！这个在黑暗之下，真的就像一颗彩色灯泡一样。只不过说它这是世界上最贵的一只彩色灯泡了。我们经常说有趣的灵魂千篇一律，好看的皮囊啊那是万里挑一。那对于这一个籽料来说呢，它不仅有好看的皮色，也有非常好的玉质，所以呢都是万里挑一。对于很多新手狱友来说呢，看不懂一个籽料原石的一个价值，那我们这么打个比方吧。如果说把它做成一个满皮的手镯，那它市场价值妥妥都是100万起步。如果说做成一个满皮的无饰牌，那也是大几十万的料子了啊！就算是一些小雕件，那也是价值不菲的。这样做成一个整雕，那绝对也是放进博物馆仅供大家欣赏的一个绝世作品了。那对于这种完整度呢，行家都知道是不建议大家去做东西的，这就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我们就直接保持它原生态的一个样子去欣赏。的同时呢，还可以享受时间之下给我们带来的红利。好啦，天赋一气，为自己天赋，为所爱搀扶。